台东有个好东西，好品牌，已经做10年了，很多饭店民宿你都会看到它。有机会你可以问问民宿老板娘或柜台小姐，放在哪里好好试尝，2-3天好用吗？大家好，这里是布克森林，我是小管家佩妮。李家美妆在我们1楼客厅的转角都有摆放试用品，欢迎大家来这边体验试用。今年2018农历过年，李家美妆推出优惠组合，有乳液组、乳霜组，都打到5折以下，通通只要2018元。整个系列都没有放酒精成分哦，酒精过敏的你，请你安心使用。你知道深层海水的神奇渗透力吗？轻轻松松让你皮肤蓬起来，火力细纹看不见也长不出来。这一次2018年乳液组、乳霜组原本4000多元，一次带3瓶，通通只要2018元。